大家好，继续和大家分享这个肺经上的穴位哈。今天给大家分享这个穴位叫鱼际穴，它在我们的这个位置，在我们拇指，从拇指这个纹往下，指根这个纹往下，大概是在这个位置，看在墨线上啊，鱼际穴，这是拇指纹往下这个位置，鱼际穴。这个位置，那么看这个位置鱼际穴，它这个鱼际穴吧，对什么比较有效呢？对一般这个觉得心火比较旺，心里有火，再一个就是晚上的时候愿意咳嗽，然后觉得这个比较烦热，身上觉得有点烦热的感觉，睡不着觉，这个效果非常好。再一个，它对这个小儿的肠胃不好，这个不爱吃东西，这个也有一定的效果。对小儿的胃肠不好，然后就是不爱吃东西，这个也有一定的效果。它这个鱼际穴吧，一般也是用我们的拇指那么点住它，然后这么揉就行，痛感很明显，痛感非常明显。完就这么揉，是这样，这么揉都可以，这样，这么揉都可以。一般也是3到5分钟，一天3到5次都可以，有空就可以揉一揉。先左边，然后再右边，也是一样，就这个位置，就这个位置，就这么揉的，就这么揉，就这么揉的。然后这个地方也可以艾灸，也是这个15到20分钟，也是先左边再右边这个鱼际穴，就这个位置，你就记住这个鱼际穴就是对心里有火，感觉心火比较旺，心里有火，然后晚上愿意咳嗽，夜间愿意咳嗽，然后这个身上感觉比较烦热，睡不着觉这种，摁它，效果最明显。再一个就是对小儿的这个肠胃，觉得肠胃功能比较弱，比较不好，不大愿意吃东西，都可以揉它，对小儿的，就这个位置鱼际穴。好，就分享到这吧，谢谢大家。